这什么玩意儿？注意看，这可不是赛道，而是在捷克高速上真实发生的名场面。一辆浑身通红、印着法拉利战队标志的 F1 赛车开道，身后跟着一众超跑护航，一支千万级别的车队就这样在高速上一路狂飙，如此招摇撞势，不仅吸引了路人围观，就连阿瑟也是闻讯赶来。那这起事件最终又会如何收场呢？警灯一开，悠哉悠哉，赶快去拿纸，蹲下就开始。欢迎收看《最后的自由》，讲捷克老哥最后的自由。现在捷克某条高速的加油站迎来了一支罕见的车队：法拉利 F40、兰博基尼蝙蝠、科尔维特 C7、迈巴赫 GLS 600、奔驰 AMG GT， 哪一台停在路边都是足够让妹子主动上车的存在。可在这辆印着法拉利对标的 F1 赛车面前，他们都显得有些黯然失色。虽然改了法拉利的徽章和尾翼，从外观看上去和真的 F1 一模一样，但这并不是一台真正的 F1 赛车，而是由来自意大利的制造商达拉尔打造的 GP2。但可千万别因为它是高仿就小瞧了它。这款车搭载 4.0 自吸 V8 引擎，最大马力603，100公里提速仅需 2.8秒，最高车速更是能超过300公里每小时。虽然在动力上比起真正的 F1 还有些不足，可它的声浪比现在 V6 混动的 F1 还要炸裂。看这玩意儿上路简直不要太唬人，也难怪跟在他旁边的超跑只能沦为陪衬。比起其他几辆有钱就能买的车，这玩意儿可有着本质的不同。作为最高级别的专业赛车，它本应该只存在赛道和视频里。除了价格不菲以外，更重要的是这辆车根本就没有合法上路的资格，没有车牌，没有转向灯，没有后视镜，甚至连灯都没有。不仅如此，这辆车的驾驶难度也极高，它没有牵引力控制，没有 ABS， 也没有转向助力。在车辆高速驾驶、空气下压的情况下，打一把方向甚至需要20到30公斤的力，这哪是在开车，分明就是在掰手腕，简直比我爷爷的手扶拖拉机还难开。可此刻老哥却是越开越上头，一脚油门下去，速度轻松突破240公里每小时，瞬间就将一众超跑远远的甩在身后。还没过瘾的他，随后便故意放慢车速，准备再来一次。这声浪，这提速，再加上造型还这么酷，面对如此诱惑，又有几个男生能忍得住？也难怪这位老哥每年都会想尽一切办法将它开上路。现在他和这辆法拉利 F40开始互相展示技术，相互拉扯，轮流去到前方开路，尽情地享受着速度与激情。这绝对是无数男生梦寐以求的一幕。捷克的高速最高限速为130公里每小时，老哥的这个车速明显已经翻倍。那有不少小伙伴就要好奇了，老哥这车这速度难道就没人管吗？当然有人管。事实上，阿瑟盯这位老哥已经盯了6年。自2019年起，这位老哥就会时不时的把车开上高速溜达一圈，但老哥每一次现身的时间都不长，而且出现的时间和地点都是随机的。等阿瑟接到举报再赶到现场，以老哥的实力早就已经逃之夭夭，而且他还会将自己飙车的视频上传到社交平台，可谓是嚣张至极，但却又偏偏能在6年里让阿瑟每一次都扑空，可见这老哥的实力有多强悍。让我们来看一下战力表怎么说。好，冷门大区的5星大佬，财力更是叫人看得眼花。据说所有为他保驾护航的车都是他团队的，除此之外还有不少的补给车接应。至于每一次都能在阿瑟赶到之前精准撤离，是不是在暗中还有某种神秘力量相助？大家也可以发表一下自己的看法。这么多的 buff 加成，也难怪6年以来次次都能逃脱。不过今天的情况似乎有所不同，也不知道是因为拍摄耽误了太多的时间，还是因为跑得太爽，所以多玩了一会儿。这一次比起往常返程的时间明显要晚了不少。现在天色逐渐变暗，老哥也不敢久留，立刻下高速返程。看着转盘和路口的多个连续弯道，再加上老哥这第一视角，还真别说，真有一种 F1 比赛的即视感。不过此刻的老哥已经没有了心思去享受，他必须在剩下的路程里跑得更快，才能按照预定的时间撤离。老哥的最高时速一度接近300公里每小时，不得不说他的财力多少有些掩盖了他的实力。此时眼前的道路变得越来越偏僻，看来是已经到了他的秘密基地。到了这里还没看见氛围灯，他也算是松了一口气。现在只要将车开进院子里，就能结束今天这场好戏。可就在这最后的一段路程里，车辆突然熄火，失去了动力，吓得老哥是花容失色，连忙呼叫小弟。队友在第一时间赶到，并帮他绑好了牵引绳。这焦急忙慌的程度，颇有一种在维修站给 F1 换轮胎的即视感。这倒不是因为队友有多专业，而是身后已经传来了氛围灯的声音。原来是阿瑟通过直升机锁定了老哥的位置，现在地面部队已经赶来。而就在最为关键的一刻，老哥踏进了自己的家门。只可惜由于耽误的时间太多，还没有来得及关门，阿瑟就已经跟了进来。那6年来，老哥第一次和阿瑟正面硬刚，他还能继续自由吗Během pane Říči, myslím si, že jste na soukromém pozemku, pánové.
Pokud nemáte povolení, opuste soukromý pozemek. Máte povolení důvodní prohlídce, opuste soukromý pozemek. Jelikož máme důvodný podezření, že jste se dopustil ze spáchání protiprávního jednání a na základě... To můžete mít, opuste soukromý pozemek, pokud nemáte povolení od soudu. 老哥以阿 sa 非法闯入他的私人领地为由，拒绝接受阿 sa 的执法，双方掰扯了10几分钟。老哥甚至连车都没下，而在捷克确实有着这样的规定，没有搜不令无法进入私人领地，更别说将老哥给带走，谁也不愿意退让半分。而这一次，阿 sa 也是铁了心的要硬杠到底，在掌握了老哥多样交通违规的事实后，最终顶着压力将老哥强行带走。这件事情发生在2025年的9月份，可直到视频发表的今天，除了知道这老哥51岁以外，依旧没有任何人知道他的身份信息。而对于这起事件的最终处罚也没有公开，也不知道是不是老哥启用了超能力，甚至就连我们所看到的这些视频画面，也是老哥和他儿子自己的账号发布出来的。如果不出意外的话，来年我们应该还能看到这辆车。至此，本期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再次友情提醒各位，本视频为反面案例，请千万不要模仿。感谢大家的观看，我是最后的自由，我们有缘再会。